家人们，今天带大家探秘这处绝美野山景。这图怎么？好痛！我不是在山里直播吗？阿姐，你终于醒了。阿姐，你感觉怎么样？头还疼吗？阿姐，你们是谁？难道我在做梦？对，我是独生女，哪来的弟弟妹妹？肯定是我的幻觉。对，一定是在做梦，睡醒就好了。二哥，阿姐怎么不动了？她是不是没气了？许文清这个王八蛋，都是他把阿姐推下山坡，我这就去许家要个说法。站住！你阿姐平时把好东西全倒贴给许文清，你现在去找他麻烦，等你姐醒来又要砸东西闹腾了。爹，许文清欺负阿姐，咱们就这么忍了？许文清，谁啊？怎么这么熟悉？文清哥，你走慢些，这是我爹娘攒的口粮，你念书辛苦，快拿去补补身子。才这么点儿，李婉婉，你不是说这次能拿1整袋来吗？真是个没用的废物。对不起，文清哥，家里实在没粮了。不过你放心，我哪怕去偷去抢，也一定给你凑齐书修。只要你考上功名后，别忘了娶我的承诺。娶你？你一个大字不识的村姑也配？少在这拉拉扯扯，平白污了我的名声，滚开！娘哎，不是做梦，我真穿越了，还穿成了个掏空家底、倒贴人渣的极品恋爱脑，全心全意给人送粮送钱，最后竟然被渣男推下山摔死。阿姐，你别砸东西，我们不去找许大哥了。许文清是吧？吃我的，用我的，最后还敢推我下山，这笔账必须算。小妹别怕，我不砸东西。以前是阿姐脑子进水了，以后我绝不去找她了。原主那个恋爱脑深入人心，看来一下子转变他们不会信任。阿姐，你额头流了好多血，肯定很疼吧？别哭了，阿姐没事。以后阿姐绝不让你们再受委屈。婉婉，娘刮了米缸底，给你熬了半碗稠粥，快趁热吃。阿姐一直盯着粥不吃，难道又是想给那个许文清送去？要是他再敢把口粮给那个混蛋，我就算拼上命也要拦住。你们盯着我做什么？阿姐，这是娘专门给你熬的，你可千万别再端给许文清了。是啊，阿姐，家里就剩这点粮了，全煮了。以前是我瞎了眼，以后我绝不给他半粒米。这粥咱们分着吃。婉婉，你真的想通了，不再念着那许秀才了。娘，我想通了，以后咱们一家人好好过日子。这原主真是个奇葩，连年蝗灾还敢把家底掏空去倒贴，人家穿越不是千金就是公主，我倒好，开局连1口粮都没有。老天爷，你是在玩我吧？丁，检测到宿主生命体征，专属寻物系统绑定成功。本系统可扫描周边隐藏物资，收集物资可兑换积分，积分可在商城兑换食物及生存必需品。太好了，我就知道穿越会带金手指，有了这系统，再也不用担心全家饿肚子了。爹娘，我去后山挖点野菜，天黑前就回来。婉婉，你头上伤口还没好，进什么山啊？娘求你了，别再打着挖野菜的幌子去找那许文清了。天说破天，我也绝不能放你出这院子去见他。阿姐，你别去了，现在外面乱得很，后山野兽又多，你身体还没好，会遇到危险。爹娘小妹带弟，你们信我，我发誓绝不再纠缠许文清，也绝不会再拿家里的东西去倒贴他。
你以前也是这么发誓的，结果转头就把家里最后的口粮全偷去给了他。许郎，这是我从家里拿的精面，你读书辛苦，快拿去补补身子。算你有心，我还要温书，你快回去吧，别让人看见。咦，原主这脑子装的全是水吧？也真是饿了，那种男人也能舔，难怪全家都不信他。阿姐，爹说的对，我们不信你。你以前每次说去挖野菜，最后都是偷偷跑去找他。我再说最后一遍，我是真的要去后山挖野菜，再不去天就黑了。你们快让开，别耽误时间。你早去早回，千万别往深山里走。二哥，阿姐真的不会去找许大哥了吗？谁知道他是不是装的？小二，你阿姐刚才不是把粥都分给你们了吗？她可能真的想通了。娘，那粥说不定只是他一时兴起，他装模作样就是为了骗我们放他出门。丁，前方3米处检测到可食用野菜，采摘回收可解锁系统商城。只要攒够积分，在这荒年我也能吃上大肉包子了。丁，前方废弃猎户小屋墙根处检测到高价值野生草药。林婉婉，今天这大肉包子我换定了。干什么的？连猎户留下的空屋子你都要偷？大伙儿快来看啊！是林家那个败家丫头林婉婉。哟，林婉婉，你把家底都倒贴给那穷秀才了吧？怎么现在没东西送，跑这儿做贼来了？原主这恋爱脑真是把名声败得连渣都不剩了，现在走哪儿都被当成贼。我没偷东西，只是在挖路边的野菜。谁家挖野菜专门跑到废弃墙根底下挖，骗鬼呢？就是你这满嘴谎话的毛病，咱们全村谁不知道？肯定兜里藏着赃物。筐里只有野菜，你们自己看。我要真偷了东西，能藏在哪儿？大家看看，这屋子连顶都塌了，四处漏风。猎户早搬走10年了，里面但凡有个值钱的东西，早就被别人捡走了，还能轮到我来偷？是啊，这屋子早废弃，除了几根烂木头，哪还有啥值钱玩意儿？这墙都塌成这样了，确实没啥可偷的。哼，你骗得了他们，可骗不了我。你蹲这儿肯定没憋好屁。王婶儿，您这么爱管闲事啊？正好我家揭不开锅了，您行行好，管管呗，借我半碗粗粮救救急。我哪有粮借给你啊？我呸！你一定是借粮去贴补那酸秀才，鬼才借给你。啊，可算清静了。接着挖草药，总算凑够了。系统打开商城，我要换大肉包。等等，这荒山野岭的，拿肉包回去根本没法解释，还是换点能搪塞过去的东西吧。系统换这只野鸡。丁，物资回收完毕，成功兑换肥美野鸡1只。忙了大半天就换一只鸡，系统真够黑心的。婉婉，你可算回来了。这筐里怎么都是叶子？找的野菜呢？后山土都开裂了，连根野菜毛都没看见。你撒谎！你肯定是把找到的东西拿去给许文清了。二哥少说2句，阿姐头上还有伤。行了，都别吵了，趁天没全黑，我拉下老脸去村长家借点野菜根吧。当家的，我跟你去，就算跪下求人家，也得给孩子们求口吃的。爹娘，站住！有我在，怎么可能让你们去求人？你们看，这是什么？你还能拿出什么好东西？我的老天爷！野鸡！婉婉，这野鸡你从哪儿弄来的？就在废弃猎户屋后头，他自己撞树上晕倒了，我就顺手捡回来了。阿姐，它好肥啊！你该不会是打算把它去送给许文清吧？送他个大头鬼！这肉是留给咱家自己人补身子的。娘，把它宰了，肉全部下锅，今晚咱们家炖肉吃。使不得，使不得！这灾荒年，这么金贵的肉哪能一顿全造了？
要抹上盐巴风干，10天半个月切一根肉丝吊汤喝才行。娘说的对，我明天拿点肉去村口换杂粮和干菜，还能让全家多活半个月。这个家我说了算，我说全炖了就全炖了，立刻下锅。二哥，阿姐摔破头后，好像真跟以前不一样了。装的挺像，我看她就是想先吃顿好的，等抹进嘴巴，照样偷家里的东西去见那姓许的。婉婉，鸡炖好了，你快趁热吃。你们都在墙根杵着干嘛？快坐下来一起吃啊！你少来这套！你想装好人，回头又赖我们偷吃，你要送给许文清的肉。阿姐，那是咱家最后的粮食了。看什么看？这都是给许狼的，谁敢碰一下，我就打断谁的腿。等许狼吃剩下不要的，你们才能吃。原主那个坑货，难怪他们连桌子都不敢靠近，原来他还立过这种破规矩。以后家里不用守那些破规矩，快过来坐下，趁热吃。肉是肉，二哥你掐我干嘛？这肉好香啊，你快吃。你慢点儿，我怕是他又设的套，明早醒来咱们又得挨打。婉婉，我们吃饱了，剩下的你留着明天慢慢吃吧。继续吃，锅里但凡剩下半块肉，我立刻全端去送给许文清。好饱啊！长这么大，这还是我第一次吃的这么饱。以后有阿姐在，保准让你们天天都能吃饱穿暖。阿姐，既然你真不向着许大哥了，咱们现在就去找他算账。对，不能就这么便宜了，我们要去给你讨回公道。荒年里许文清穷的叮当响，就算上门对视也扎不出半两水水，纯属浪费体力。胡闹！都给我老实坐回原位去。许文清的事，我自有打算。阿姐果然还是心软了，根本舍不得动那个姓许的。小二，你把院子杂草清一清，把门窗补好，爹娘守好家门。知道了，你自己别走一半嫌累，又跑回来发脾气砸东西。小妹，背上你的小筐，今天跟着阿姐进深山找吃的。婉婉从小娇生惯养，进山能吃什么苦？最后还不是得靠我和当家的。他昨晚带回了野鸡，说不定真有运气。就算空手回来，也比在家闹腾强。丁，前方检测到大片高阶可食用物资野生板栗林，可饱腹，也可兑换大量积分。这系统还真靠谱，一路避开野兽窝，直达板栗林。阿姐，快来看，地上落了好多带刺的圆球。小妹真厉害，这叫板栗，剥开可好吃了。你慢点捡，别扎到手。阿姐昨天在树底捡到大肥鸡，我要是也能捡到一只就好了。正好刚捡的板栗能换积分，换只小的哄哄它。野鸡！阿姐，我抓到野鸡了！看吧，咱们小妹就是有福气。抱紧她，我去前面把野菜挖了。太好了，今晚又能加餐了。哟，哪来的小叫花子？手里这野鸡偷来的吧？你胡说，这是我自己抓的。少废话，这整片后山都是我们村的，活物自然也是我们的，拿过来。收获不少，检测到极品野生3鸡，一件回收成功，300文以上。行，300文，这能换上100斤葱毛了，省着点吃，全家能撑好几个月，总算不用再挨饿了。你们放开，这是我自己抓的，我不给。小妹出事了。拿来吧你，装什么可怜？你姐从来就不疼你们。不是的，阿姐现在变了，她对我很好，我不许你们抢走。变了，你手里这只肥鸡，只要被你姐看见，
他转头就能端去给许秀才补身子，你连根鸡毛都捞不着。就是，再好的东西到你手里，最后还不是被你姐拿去倒贴外人。你们胡说！阿姐发过誓，她再也不会理许大哥了。哟，还敢嘴硬！我们这就去告诉许文清，说你在背后挑拨离间，坏他和你阿姐的姻缘。对，许文清不高兴，你阿姐就不高兴，到时候看他是向着你个死丫头，还是向着他的许郎。不行，好不容易才等到阿姐对我这么好，要是她为了许大哥又变回以前，打我骂我，我错了，野鸡给你们，我不要了。早点把鸡交出来，跪下磕头不就完了？小贱皮子，还敢跟我斗！住手！李婉婉，你来的正好，你妹妹故意抢我们的野鸡，你得给我们个说法。就是小小年纪手脚不干净。阿姐，我没有，他们过来抢我的野鸡。你敢打我，反了你了！我这就回去告诉许文清，让他好好收拾你。你别太嚣张，许文清若是知道你的恶行，一定会厌恶你的。你倒是去啊！看是许文清来得快，还是我的手快？光天化日抢小孩子的东西，你们也配叫人？我们有眼不识泰山，不该欺负您妹妹，是我的错。您大人不计小人过，我们这就走。好汉不吃眼前亏，走走走。瞧你，哭得像只小花猫，摔疼了没有？阿姐看看。不疼，就是野鸡差点被抢走了。系统，立刻给我兑换一块这个时代最甜的麦芽糖。别怕，吃了糖就不委屈了。以后阿姐永远站在你这边，谁敢欺负你，阿姐百倍帮你打回去。阿姐，你真的不怪我没把野鸡给他们吗？万一他们跟许大哥告状。以前是阿姐糊涂，以后不会了。走，咱们下山，回家炖野鸡吃。以前阿姐什么好东西都给那许文清，现在竟然为了我赶走那些坏人，还给我糖吃。这会不会只是一场梦？等梦醒了，阿姐就变回去了。你们回来了，我都劈好半多柴了，晚上烧火够用了。看看这是什么？今晚咱们炖鸡汤喝。阿姐，怎么感觉这只野鸡比刚才抓到的大了一圈啊？系统，换只大点的野鸡。一只小的哪够一家人塞牙缝？山里光线暗，小妹估计是眼花了，抓到的野鸡就这么大。快去把鸡毛处理干净，今晚我们继续吃肉。好嘞。你还知道回家呀？怎么不直接去你那情郎家里住着算了？把家里东西都送出去给别人，你就是个祸害。原主从前把家里霍霍的不成样子，姑母嘴上厉害，心里却疼惜哥嫂一家，每次来都少不了带些救济粮。我兄长辛苦攒下的钱粮，全被你拿去接济外人，到头来自己还被人打伤，真是烂泥扶不上墙，白白拖累一大家人。你说说你，多大的人了，半点正事不干，天天围着那个许文清转，把家都掏空了，你做事就半点不觉得羞愧吗？姑母也是为了咱们家好，你别往心里去。我要是你，早就找个地缝钻进去了。小弟，你过来，到姑母这儿来。这是我特意给你们的口粮，掺了点玉米面，比纯野菜团子强。你务必保管妥当，千万别被你阿姐拿走接济旁人，听见没有？你以后要娶亲，不能再像之前那样由着她胡闹。再过些日子慌得更厉害，这点粮食就是救命的，可不能再被她败光了。原主昔日恶名在外，连至亲姑母都畏之如虎。好在她时常偷偷送粮接济，家里老小才能撑过荒年。唉，等往后日子安稳了，慢慢缓和关系吧。这次我可不能再让阿姐把粮食拿走了，
家里都快揭不开锅了。你姑母也是刀子嘴豆腐心，要不是她时常接济，咱们家早就撑不下去了。以前的事是你做的不对，我知道，娘，以前是我糊涂，以后不会了。咱们家的日子会慢慢好起来的。把袋子拿过来。方才姑母特意叮嘱过，这是给咱们全家的口粮。阿姐就不能留着家里吃吗？许家不缺这点粮食。怎么，如今我的话你一点也不听了？让你拿过来就拿过来，哪来这么多废话？都怪我没用，终究还是没能护住粮食，还以为阿姐真的变了，原来都是装的。你这是怎么了？好好的怎么哭了？姑母送来的粮食又被阿姐拿走了，她肯定又要给许文清送过去。娘，咱们今晚只能吃野菜了。不会吧？昨晚他还拿出精米给家里吃，没必要再抢这些擦粮，说不定是有别的用处。是啊，二哥，之前阿姐还为了我教训找茬的人呢，阿姐现在可厉害了。婉婉，刚刚小妹说你出手教训了闹事的人，是真的吗？你真的跟许文清闹翻了？那伙人欺负小妹，本就该把他们赶跑。都别愣着了，赶紧把姑母送来的粮食拿去下锅煮饭。不往外送了？往外送什么？家里都不够吃。以后咱们家的粮食只给自家人吃。杂粮都发霉了，小弟小妹年纪小，总吃这些还是不好。方才已经用系统换了新米掺在里面，吃着香也养人。阿姐，你说真的？当然是真的，还愣着干什么？去烧火。小妹，阿姐有件事让你去办。拿着这些钱去姑母那边换几根青笋回来，鸡肉炖青笋特别好吃，你想不想吃？想吃，阿姐放心，我会把钱给姑母的。婉婉为了小妹教训许文清身边的人，这事儿是真的吗？我总觉得像做梦。估计就是简单说了几句罢了。唉，不管怎么说，他如今不把吃食往外送，这对咱们家而言已是天大的好事。先把饭做上，婉婉难得懂事儿，别惹他不高兴，免得又变回没样。说的是，我这就去淘米。姑母，小家伙，今天怎么过来了？你阿姐打你了？姑母，我阿姐让我来换几根青笋。林婉婉实在太过分了，当初劝她不要接近那许文清，她撒泼打滚，闹得全村人都知道。如今竟还打发孩子上门讨要东西，脸皮未免太厚了。娘，咱们家的粮食也不是大风刮来的，凭啥总给她霍霍？你阿姐就是个祸害，开春全村种的菜，就你阿姐巴巴送给那许文清，搞得许家吃得满嘴流油，自家饿着肚子。我方才送了粮食，这才多大会儿又来要青笋，真是不知羞。哎，拿着赶紧走，看着就闹心。回去告诉你阿姐，别再打我们家主意。钱？他居然给钱了！前2年，婉婉那丫头跑到这儿撒泼耍赖，硬生生搬走地窖里3斤杂粮，半枚铜板都不肯留。今天倒是转了性子，居然主动给钱了。太阳打西边出来了，莫不是又在盘算什么歪主意？先给点甜头，后面再狮子大开口。我看他没安好心，娘你可别上当。这钱你拿回去，我可不敢要，回头又被他讹上。青笋就当姑母给你的，赶紧回去吧。不行不行，我要是把钱拿回去，阿姐一定会骂我的。拿上东西快走吧，看着就闹心。回去跟你阿姐说，别再想着那个许文清了，好好过日子比什么都强。这些都是姑母给的，我只让你换青笋，怎么拿了这么多回来？姑母非要塞给我，姑母刀子嘴豆腐心，其实对我们可好了。阿姐，我能不能尝一口鸡蛋？就1口就行，我好久都不曾吃鸡蛋了。今天的新鸡蛋，你们1人1个，补点荤色，别让你阿姐看见。娘你最好啦，我要连壳一起嚼。鸡蛋这样好的东西，肯定是要送给许郎补身子的。他读书辛苦，你们吃了也是浪费。荒年吃食本就珍贵，原主也真是狠心，这么小的孩子，连口鸡蛋都吃不上。
当然可以，往后家里再有鸡蛋都分你吃，不止你，还有你二哥和爹娘，人人都有份儿。阿姐，我真的是太开心了，如今的阿姐对我们真好。你看婉婉这般做法，如今荒年吃食紧缺，这样吃也太铺张了吧？好不容易有点荤香，一下全煮了，怪可惜的。他心里有数，听他安排就好，总比送给旁人吃强。再说孩子们也该补补了，你看小妹瘦的都快成皮包骨了。爹娘，小弟和小妹跑哪玩去了？饭都快做好了，怎么还不回来？阿姐，不好了，我刚碰到隔壁刘大爷，他说二哥跑去许家那边要给你讨个公道。许家那么多人，他一个半大小子过去，不是吃亏吗？爹，你拿上柴刀，我们去许家看看。晚了小弟要吃亏。许家那伙人不讲理，什么事都做得出来。这孩子怎么这么不让人省心？我这就拿柴刀去。小小年纪不学好，在上门偷东西，今天我就替你爹娘好好教训你，看你以后还敢不敢手贱。就是林婉婉前几天动手打了我，今天他又上门偷鹅，摆明了是故意的。他们姐弟俩就是一伙的，故意来找茬。竟敢动手伤人，还纵容弟弟上门偷鹅，给我狠狠打，使劲打！这也太狠了，还是个孩子呢。住手！老太太，有什么事咱们好好说，别跟孩子置气。孩子不懂事，我给您赔罪了。你来的正好，这孩子偷我家鹅，那鹅日日下蛋，能换不少钱粮，如今就这么被祸害了。今天你不赔2两银子，休想把人带走。我们赔，我们马上赔。你先把人放下来，有话好好说。孩子小，经不这么调。哼，赔钱可以，还有你女儿打伤人的医药费也得一并算上，加起来3两银子，少一个子儿都不行。阿姐，我错了，我再也不敢了，你别打我。这伙人前天才抢了小妹的猎物，今日又将小弟捆绑毒打，新旧账凑到一起，今天索性一并算清。怎么样？疼不疼？有没有伤到哪里？爹，我没事，就是胳膊有点麻。林婉婉，你竟敢私自把人放开，这般纵容下去，他早晚惹出天大的祸事。林老头，你就是这么教女儿的吗？没一点规矩。我的弟弟自有我们家人来管教，轮不到外人指手画脚。真要论对错，也该先说说你们无故绑人、动手打人的事。这丫头今天怎么回事？吃错药了？婉婉，我们怎会是外人？从前你还亲热许奶奶，说想给我娘养老呢。你如今这般说辞，实在太让人心寒。再说了，偷东西本就该罚，我们没报官已经很不错了。我早已和你们许家划清界限，不再往来。当初你儿子许文清将我推倒撞伤头部，我还没找他算账呢。如今你一只鹅便讹我2两银子，天底下哪有这般道理？那只鹅养了多年，算上粮食损耗，收2两银子本就合理。过往琐事暂且不提，当年许文清借走我10两银子，至今未还，扣去那2两银子的鹅钱，还剩8两。这笔钱你们打算何时归还？欠债还钱，天经地义，就算闹到官府我也不惧。就是不知许文清敢不敢跟我对簿公堂。若是背上欠债不还的名声，科举这条路，他怕是……还有这事儿？许家还借过林家银子？哼，怪不得林家日子过得苦，原来钱都被借走了。这许家也太不地道。原主从前就是看中许文清是读书人，想着他以后能考取功名，才一味贴补讨好。可对方自始至终都没把原主放在眼里，如今拿科举拿捏他们，一拿一个准。娘，真闹去衙门，文清的名声就毁了，还怎么考科举啊？功名要紧，先把人打发走，等以后文清当官了，咱们再跟他算账也不迟。我劝你别闹太难看，真闹僵了，文清肯定不会同你定亲，到时候你哭都没地方哭去。他定不定亲跟我无关，我只想要回我的银子。这门亲事，谁稀罕谁拿去。他这样的人，我还怕脏了自己的门楣。你这不知好歹的丫头，竟敢上门要钱，看我不打死你！今天我非撕烂你的嘴不可！老太太，有话好好说，别动手，真伤着了谁都不好看。既然你们执意不讲道理，那咱们就直接去衙门理论，让县太爷评评理，看看是谁的错。走，咱们去报官。
我就不信没个说理的地方。娘，先应下他，等文清考取功名，咱们再跟他算账，绝不让他沾到半点好处。现在先稳住他。站住！等我孙儿金榜高中，欠下的银城分文不少都会还给你，你等着就是了。金榜题名，就许文清那副德行，能考上才怪。想赖账就直说，找什么冠冕堂皇的借口？好，那就一言为定，待他金榜题名，可不许赖账。真要抵赖，我便是一路告到京城，也绝不罢休。爹，小弟，来，趁热喝，正好补补身子。放下，这是专门留给我孙儿的，你不能动，那是给文清补身子读书的。闪开！鹅的2两银子我早已赔付，如今这锅鹅汤自然归我们所有。怎么，收了银子还想占着东西？慢点喝，没人跟你抢。记得给你娘和妹妹也留一些，他们在家还等着呢。林婉婉，往后你可别和我们许家攀上关系，我们文清定不会娶你这样的人。你这样的泼妇，倒贴我们都不要。这只簪子是我奶奶赠予我的礼物，我还以为早已遗失，没想到竟落在你们这里，如今也该物归原主了。这些米面粗布，当初都是我带过来的，全都搬回去。咱们自己家的东西，不能总放在外人家里。你把这碗肉给姑母送去，就说是我让送的。姑母之前接济咱们家。知道了，阿姐，我这就去。姑母看到一定会很惊讶的。哎，哪来的肉香味儿？你怕是想肉想疯了。如今荒年难熬，再过几日，村里半数人家都要断粮了，哪来的肉香？能有野菜吃就不错了，别想那些有的没的。前年咱们都熬过来了，朝廷总会管我们的。就是可怜了我哥嫂一家，还有几个孩子，不知道能不能熬过去。姑母，姑父，这孩子突然过来，难道家里出什么事了？这是肉，是阿姐让我送肉过来的。阿姐说谢谢姑母之前接济我们，有好东西要想着姑母。往日林婉婉自私刻薄，眼里只有许文清，如今竟会主动送肉，肯定没安好心，指不定后面还有什么幺蛾子。姑母姑父，我先回去吃肉啦，你们趁热吃，阿姐还等着我回去呢。婉婉什么时候变得这般孝顺了？太阳打西边出来了，莫不是真的改好了？黄鼠狼给鸡拜年，咱们静观其变，指不定过2天又来讨要什么回去。味道倒是不错，先吃了再说，总不能亏了自己。就算他后面要回来，进了咱们肚子，还能吐出来不成？今天吃的好满足，阿姐，要是每天都能吃这么饱就好啦。家里眼下余粮不多了，总坐吃山空也不行。我从许家拿回的那只银簪，现在留着也无用。明天我打算拿去卖掉换粮食。都是娘没用，害你要当掉簪子，那可是你奶奶给你的嫁妆。是啊，太可惜了，那是你奶奶留给你的唯一念想。都怪爹没本事，赚不来钱。爹娘别这么说，要不是我从前猪油蒙了心，家里也不会落到这般田地。就当是我对家里的赔罪吧，以后日子好了再赎回来就是。对外谎称卖掉簪子，正好能遮掩系统物资的来历，省得家里人疑心。反正系统能兑换粮食，比卖簪子划算多了。阿姐，等日后我有了本事，一定把簪子赎回来，我会赚好多好多钱，让咱们一家都过上好日子。说说吧，你私自跑去许家，可知错？阿姐，我知错了，我不该不听你的话，私自跑去许家。我就是气不过他们欺负你，想给你讨回公道。好了好了，小弟也是一片好心，知道错了就行，别罚他了。他今天也受了不少惊吓，够可怜的了。心是好的，但行事鲁莽不行。若你真出了事，家里人该多担心。惩罚还是要有的，免得你不长记性。
阿姐你罚吧，我都认。我知道错了，但绝不后悔。如今阿姐不再受许家欺负，我就算受罚也心甘情愿。明知对方人多势众，还贸然上门，小弟你可知，若不是我和父亲及时赶到，你必定要吃大亏。以后做事先动动脑子，别一股脑往前冲。犯错就要受罚，你去挑2桶水回来，把缸装满。就挑水？往日阿姐只要沾上许家的事，要么罚我们跪一整夜，要么罚不准吃饭。挑水本就是日常活计，这也算惩罚吗？别愣着了，快去干活！难道你想多挑2桶？我这就去，马上就挑满。我去看看这孩子，别挑不动摔着了。爹，我也要帮二哥挑水。这是什么？滑溜溜的，还挺香，看着就金贵，得不少钱吧？这是香皂，从许家拿回来的，洗身子、洗衣服都能用，洗得干净还香。等小弟他们挑水回来，今晚我们都用这个洗漱一番再歇息。这么金贵的东西，你留着自己用吧，我们用太浪费了。娘，东西就是拿来用的，放着不用才可惜。以后日子好了，这种东西多的是。娘婉是真的变了，心里终于装着这个家了。怎么买了这么多的东西？不是说只卖簪子换点粗粮吗？怎么还买了这么多精细东西？婉婉把银簪卖掉，换了足足200文钱，我们就正好买了大米、白面还有鲜肉。掌柜的还多送了2把青菜，划算的很。那只簪子怎么能卖这么多钱？这些全是我用系统积分兑换的。荒年盗贼横行，就连镇上大户人家的存粮都被偷了。咱们家有吃食的事儿，千万不能对外声张，免得招来麻烦。尤其是小妹和小弟出去玩，记得嘴严一点，听见没有？放心，我一定会管好你弟弟和妹妹。阿姐你放心，我嘴严着呢，谁问都不说。我也不说，打死都不说。咱们今天吃红烧肉，肥而不腻，特别香。红烧肉那是什么吃食？婉婉，你何时学会的？我之前听说许文清爱吃肉，便专门去镇上学的。原主有点钱都给那许文清了，根本都吃不到啥好东西，更别说学了。我穿越之前可是被叫厨神呢，正好可以给现在的家人改善一下伙食。以前总想着做给他吃，自己家人都没尝过，现在想想真是不值。以后有好东西都留给咱们自家人吃。婉婉，你能这么想，娘就放心了。以前的事儿都过去了，往后咱们好好过日子。太好了，吃红烧肉了！我要吃一大碗。现在遍地荒灾，谁家还能吃得起猪肉？莫不是我闻错了？孩子，怎么挖这么多野菜？这野菜苦得很，能好吃吗？是阿姐让我采的。野菜苦涩难咽，林婉婉这个当阿姐的只顾着许文清，根本不管家里人，这孩子也太可怜了。来，孩子，拿着吃，别总跟着你阿姐吃野菜。我不要，谢谢婶子，我阿姐对我很好，我不许你乱说她。唉，小孩子懂什么？长大了可别学你阿姐，天天想着外人，把自家日子过得稀烂。等你长大就知道了，靠谁都不如靠自己。明明在做好事，怎么让人感觉这么生气？不过远亲不如近邻，往后还是要好好维系邻里关系。等日子再稳些，多帮衬着点王闪就是。唉，也难怪人家误会，原主以前做的确实太过分了，名声坏了，想挽回来不容易。阿姐，王婶她……王婶儿，窝头您拿回去自己吃吧，我们家今天有肉吃，不缺这口吃的。荒年里你们还能吃上肉？我才不信！我和许家彻底闹翻了，
从前送去的东西，如今自然要拿回来自己吃。王婶儿，以后我林家的日子只会越来越好。他这是和许家闹翻了，不想让许家看笑话，才花钱买肉。等秋收后，我也去买2两肉解解馋。娘，你尝尝味道怎么样？咸淡合不合适？好吃，太香了！婉婉，你手艺真好，比镇上饭馆做的还好吃。唉，就是太费油了，怪可惜的。娘，吃就吃个尽兴，可惜什么？以后常给你做。娘，天色不早了，我去喊弟弟和妹妹吃饭。阿姐，不好了，二哥和许文清吵起来了，就在村口水井旁边，好多人围着看呢。这许家真是纠缠不休，没完没了了。往日你阿姐百般讨好我，如今她却跑到我家闹事，你们还敢来这里挑水？哼！这口井离我家很近，你们不许挑水。好歹是相处许久的人，何必为难孩子？一口井而已，又不是他家的。就是。欺负个半大孩子，算什么本事？这井是清溪村的，虽靠近你住处，也不是你私有的，你管不着。凭什么不让我们用？全村人都在这儿挑水。我和他恩怨未了，今天就要管上一管。有本事让你阿姐来跟我说，你算什么东西？从前林婉婉一门心思倒贴许文清，对自家弟弟不管不顾，这次来了，怕是又要帮着许文清骂他弟弟了。就是，就算闹掰了，狗也改不了吃屎。他这次肯定还是帮着许文清，等着看吧，林小弟少不了挨一顿骂。住手！小弟你怎么样？有没有受伤？阿姐，我没事。许文清不让我打水。林婉婉，你想干什么？你弟弟动手打人，你还护着他？我看你是越来越没规矩了。规矩？你一个这么大的人，欺负半大孩子也好意思跟我谈规矩？真要论规矩，咱们找李正来评评理。林婉婉，你别给脸不要脸！往日是我猪油蒙了心，如今我早已和许家划清界限。这口井是全村共有的，你凭什么拦着我弟弟打水？你是读书人，日后还要考秀才举人，名声最重要。今日你当众欺凌幼童，霸占公井，这事儿要是传到书院，你的名声还不要不要了？真闹大了，确实得不偿失。好得很。林婉婉，你给我等着，咱们走着瞧。没想到林婉婉真的变了，都敢跟许文清对着干了。是啊，以前他眼里只有许文清，如今倒有护着弟弟的样子了。以后再遇到他别硬拼，打不过就回家叫人，知道吗？爹娘，我打算把家里的山货、干菌都整理出来，明天去镇上集市卖，换些现钱。如今荒年，大家都缺粮，谁会买山货啊？娘，你放心，我自有办法。咱们不仅要卖，还要卖个好价钱。有寻物系统在，山里的好东西取之不尽，靠这个就能攒出第一桶金，带着全家熬过荒年。深处好东西多，晒干了镇上酒楼肯定收，柴胡也能卖个好价钱。公子，多谢姑娘出手相救，要是我家公子摔下去，后果不堪设想。多谢姑娘，在下顾衍之是来这边收山货的商人，方才山路湿滑，多亏姑娘援手。举手之劳而已，这一片山路陡，你们小心点。是，姑娘一个人进山也太危险，
这山里可有野兽？白日里还好，别往最深处走就行。这两人穿着清旧，不走官道来深山，多一事不如少一事。这村子里的姑娘竟有这么大的力气和胆识，倒是少见。公子，咱们还要去前面看灾情，李正在村口等着呢。走吧，查一下这位姑娘的来历。今天这些东西卖了，至少能赚几十文。往后天天上山，很快就能攒钱买种子开菜园了。照这个速度，半个月就能给家里换2袋细米。哇，婉婉，你这是去哪儿采的？这么多！姐，这么多菌子还有竹笋，你也太厉害了！阿姐好厉害，比王婶他们采的多好多。后山深处采的，这些菌子、竹笋晒成干，草药直接卖药铺都能换钱。都是正经药材，药铺肯定收，还是婉婉有本事。娘，小妹，我教你们怎么处理，根要去掉，坏的挑干净，晒出来才值钱。好，娘跟你学，能换钱的事儿，娘肯定用心。我也帮忙。那我劈柴烧火，晒菌子要烘干，柴火我包了。等这批货卖了钱，就买粗粮和菜种，在院子后面开块地，就不愁吃的了。林婉婉，你给我出来，别躲在里面！有事？后山是全村的山，你凭什么私自采山货卖钱？见者有份儿，卖的钱得分我们一半。就是，后山的东西人人有份儿，你独吞就是不行。你胡说！山里的东西谁采到就是谁的，凭什么分给你？就凭这山是清溪村的山，今天不分钱，我们就进去抢。我看谁敢动！上次的巴掌没吃够，还想再来一次？你别嚣张，今天我们人多。光天化日聚众强闯民宅，你们就不怕报官吗？我们村的事轮不到外人管，他私占后山东西，我们讨公道而已。就是，外乡人别多管闲事。普天之下，山林野物，向来是谁采归谁。道理哪有强分的道理？再纠缠不休，我便替这位姑娘报官，让县太爷来评理。哼，真闹到县太爷那里，强闯民宅、敲诈勒索，可是要挨板子的。行，算你们厉害，我们走。多谢先生出手相助。欠你一次人情，日后必有回报。举手之劳不足挂齿。在下正有一事要找姑娘。我做山货生意，想找一个固定的卖家。昨日看姑娘从深山走来，便笃定姑娘有大本事。姑娘手里的山货、干菌、草药我都收。价格比集市高一成。我们公子说话算话，绝不压价，现钱结算。可以，我同意合作。品质比预想的还要好。这是定金，你先收下，后续有货通知我们就行。婉婉真是越来越有本事了。这菌子看着真好，怎么卖？这野鸡怎么卖？干菌3文钱1两，野鸡8文钱1斤。给我来3两干菌。我要2只野鸡。好的，好的。
家别买她的东西。这女人心术不正，东西肯定不干净。许文清，你闹够了没有？我闹？你偷山里东西出来卖，还敢摆摊儿？我今天就替村里人教训你！这不是许书生吗？怎么跟个姑娘家过不去？这位公子，说话要讲证据。他的货都是我亲自验过收的，品质上乘，何来不干净一说？你算什么东西？我们村的事轮得到你管？我是他的合作商，你当众损毁我供货商名誉，影响我做生意，你说我管不管？再闹就去县衙评理。当众寻衅滋事，扰乱市集，真闹到衙门，肯定让你吃不了兜着走。你给我等着！多谢顾公子出手相助，在下又欠您一个人情。举手之劳，合作一场，本就该互相照应。姐，今天一共卖了120文，加上顾公子的定金，咱们快攒200文了。哇，这么多钱，阿姐太厉害了！真没想到山里有这么多值钱东西，以前只知道挖野菜充饥，真是白守着宝山了。还是婉婉有本事，换我们进山，君子有毒没毒都分不清。这才刚开始，往后稳定供货，赚的钱会越来越多，到时候翻新屋顶，给弟弟妹妹做新布衫。真的吗，阿姐？我也能有新衣裳？我要带小花的布。婉婉啊，婶子听说你卖山货赚大钱了，我们也想跟着采点补贴家用。是啊，婉丫头，带带我们吧，我们手脚都麻利。我们采的货也卖给你，价钱你说了算。当然可以，明天一早村口等我，我带你们进山，教你们辨认品种和采药技巧，价格统一按市价收。哎呀，婉丫头，你真是心善，太谢谢你了。林姑娘，我家公子说你往后收的货多，这些麻袋和工具用得上，特意让我送来。这是新的收购清单，收购价都标在上面了。收购价比市价还高2成。公子说长期合作，自然给姑娘最公道的价钱。顾公子考虑的这么周全，倒省了我不少事。林婉婉，我们哥几个也想跟着采山货赚钱，也算我们3个呗。有钱大家一起赚嘛。进山要守规矩，不能偷懒耍滑，不能强采我标记的药材。做得到就来，做不到别白费功夫。做得到，做得到，肯定守规矩。不就是采点蘑菇、竹笋，有什么难的？这些不合格的我不能收，混了毒菌进去，万一流到市面出了事，谁担责任？什么不合格？我看你就是故意刁难。凭什么他们的你都收，我们的就不收？摆明了独吞好处。就是，山里东西人人有份儿，凭什么你说了不算？我看你就是想压价欺负外行人。今天你不收也得收，不然我们就不走了。你们自己采的什么东西心里没数吗？烂笋毒菌也敢凑数？就是，婉丫头都教过怎么辨认，你们自己偷懒不学，还有理了？你们这是干什么？货是我收的，合不合格我说了算。你们拿掺假的货蒙事，
还有理了。光天化日聚众闹事，想挨板子吗？你别仗着人多管闲事，清溪村的事儿轮不到外人插嘴。村里的事儿轮不到他管，里政和衙门总能管吧？你们故意掺假闹事，还想哄抢？咱们现在就找里政评理。别，是我们不对，是我们不对，我们错了，这就走。是我们有眼不识泰山，我们走。漂亮呀！婉婉，多亏了你，不然这几个泼皮还不知道闹到什么时候。林姑娘临危不乱，处事果决，让人佩服。让顾公子见笑了，都是些家常小事。他姑母来了，快进屋坐。怎么还带东西来？我听说婉婉做山货生意，日子好起来了，过来看看。短短时间就焕然一新，看来他们说婉婉撞到头后懂事儿是真的。是啊，娘总惦记你们，特意让我陪着来看看。姑母，以前是我不懂事儿，总让您操心生气，对不住。嗨，过去的事儿就别提了。正好赶上饭点儿，快尝尝婉婉炖的鸡，香得很。这怎么好意思，还蹭饭？以前没少说林婉婉坏话，现在这样反倒显得我们之前小心眼儿。姑母，以后你们家采了山货也可以拿来卖，价格比别人高一成。婉婉啊，姑母以前看错你了，你现在真的懂事儿了。是啊，现在婉婉真是出息了。姑母，阿姐做的鸡肉可好吃了，你多吃点。爹，后山那片荒地闲着也是闲着，我想租下来种耐旱的菜和粗粮，荒年多份口粮保障。那地贫瘠得很，以前村里人种过都没收成，能行吗？爹，我有办法，肯定能种成，您相信我一次。好，爹信你。明天爹陪你去李丈那儿问问租地的事儿。叔，我是要考公平的人，地租给我家最合适，也算村里扶持图书人。是啊，李正，我们文清以后要当官的，租给他也是咱们村的脸面。文清啊，婉婉丫头也是来租地的，地只有1块，这不好办啊。哼，林婉婉，你一个姑娘家种过地吗？你老老实实采山货就行。就是，以前你心思都在我们文清身上，哪会种地？叔，我可以立字据，半年之内种不出粮食，我不仅租金照付，还赔村里2袋糙米。要是种成了，这地优先租我3年。好，我跟你赌，你种成了，我再也不找你麻烦。你种不成，就把山货生意的收购权让给我。就凭你也想种活荒地，做梦！行，既然你们都愿意，我做见证，当场立字据。我劝你现在认输还来得及，免得输了哭鼻子。刚听说你要租荒地种粮，我正好有东西给你。顾公子怎么知道我在这儿？我车上有批西域耐旱麦种，产量高耐贫瘠，正好适合那块荒地。这怎么好意思？太贵重了，我不能收。就当提前投资，以后有珍贵山货先卖给我就行。那就多谢顾公子，这份人情我记下了。快点采，采完赶紧走，别被发现了。放心，这时候人都睡死了，没人来。站住！你们干什么？
好啊，你们竟然半夜来毁地，太缺德了！当场抓住还想跑，跟我们去见李正。我就路过而已，啥也没干，凭什么盘问我？路过，路到荒地里，半夜3更路过田埂，还敢嘴硬？人证物证都在，再不说实话，直接送官府。别问了，我说都是许文清指使我做的。你胡说，我根本没指使过你，是你们串通诬陷我。是不是诬陷一查便知。你昨天刚和我立下赌约，夜里就有人毁地，天底下哪有这么巧的事？李正，买凶毁田，按律是要报官的。罚许文清赔2斗丛米给林家，荒地租赁权彻底归林婉歪。许文清再敢闹事，我就上报镇上。第一步总算稳了，往后的日子只会越来越好。接下来有什么打算？需要帮忙尽管说。先把苗种好，一步一步来。今天又多谢顾公子了。阿姐，这些麦苗长得好快呀，比王奶奶家地里的绿多了。是啊，这种子也太神了，照这长势，肯定能丰收。选对了种子，再把地整松软些，自然长得好。这真是之前那块荒地，麦苗比我家生地还好。邪门了，以前多少人种都种不活。真是邪门，莫不是用了什么法子？不可能，那破地怎么可能长出好苗？诸位可别被他骗了，荒地突然长出壮苗，指不定用了歪门邪道，种出来的粮食吃了可是要出事儿的。我劝大家离远点，免得沾晦气。哼！许文清还真是贼心不死，自己没本事就只会散播谣言。婉婉啊，你可得小心点儿。许文清在村里到处说你用邪术，还说你卖的山货不干净，让大家别跟你做生意。婶子别急，谣言站不住脚的。明天我自有办法。可他这么乱说，对你生意影响多大呀？她一个姑娘家，以前连地都不会种，突然就能把荒地种好，不是邪术是什么？还有她卖的山货，谁知道有没有毒？开玩笑，大家别拿性命开玩笑。确实，林婉婉不会真用了邪术吧？那我们跟着她采山货会不会有危险啊？说我用邪术，可有证据？你自己读死书不懂农桑，就以为别人都只会投机取巧？要不咱们当场比一比，看谁种的地收成好？我是读书人，怎么会做这种粗活？我是江南顾记商行的东家，林姑娘的山货全由我家商行收购销往各州，每批货都经过验看，品质上乘，绝无问题。这是新的季度订单，收购量翻3倍，愿意跟着干的，以后工钱月结，绝不拖欠，采得多还有额外奖金。我要报名，我手脚麻利，肯定多采货。还有我，婉丫头靠谱，我们信她。
跳梁小丑。大家进山务必守规矩，危险地方别去，毒菌毒草不能采。每天下午村口称学卦结算，当天拿钱。采得多的，月底还有额外奖励。好，我们都听婉丫头的，肯定守规矩。对，都听婉丫头的。以前总担心婉婉性子莽撞，过不好日子，现在看来她比咱们俩都有本事。是啊，咱们家总算熬出头了，都是婉婉的功劳。阿姐好厉害，像个大将军。那是，阿姐最厉害了。周老大，这点钱您先拿着喝茶。我想请您帮个忙，后天有批山货从后山路口运去镇上，您帮我把货扣了，再教训教训送货的人。事成之后，我再补5两银子给您。哼，小事一桩，不就是几个乡巴佬的货吗？放心，后天保证让他们哭着回去。就是，周老大出手，哪有办不成的事儿？那就先谢过周老大了，我敬您一杯。林婉婉敢跟我抢风头，我就让你彻底翻不了身。想从这儿过，把货留下再走。识相的就放下货滚，不然连你们一起打。你们想干什么？光天化日拦路抢劫，你们就不怕我们报官吗？报官？老子就是王法，给我抢！光天化日拦路抢劫，你们当官府是摆设吗？哼，你哪位敢来管老子的事儿？识相的赶紧滚，不然连你一起打！就是，知道我们老大是谁吗？敢多管闲事儿，打断你的腿！哎呦，疼死我了！你们敢打我？知道我跟谁混的吗？嘴还挺硬。林小公子受惊了，我家公子料到有人捣乱，特意让我们提前在这儿守着。多谢顾大哥，多亏了你们，不然这批货就保不住了。是他，就是许文清给我钱，让我拦路抢货打人的，钱还在我怀里呢。你胡说，我根本不认识你，是你诬陷我。诬陷你？你给的银子还在我怀里，你说要扣林婉婉的货毁他生意，当老子忘了？你个读书人，竟做出买凶抢劫的龌龊事儿！罚你给村里修3个月沙路，再罚2斗粗米补偿林家。我还会把这事儿上报镇上学署，你的品行考评自己掂量着办。品行有污，科考基本无望，这比打他一顿还狠。自作孽不可活。别让这种人影响心情，都过去了。这菜长得真好，明天拿到镇上肯定能卖个好价钱。姐，你看这个黄瓜可脆了，喜欢就吃。以后菜多了，咱们也能卖菜添收入。这钱你拿着，去镇上买些笔墨纸砚，有空多读书，以后也能考功名。阿姐，我一定好好读书，不辜负你。这块布给你做新衣裳，等忙完这阵，让娘给你缝。谢谢阿姐，阿姐最好了。以前想都不敢想，咱们家也能有这么宽裕的日子。是啊，都是婉婉的功劳，苦日子总算熬到头了。
是咱们一家人一起熬过来的，不是我一个人的功劳。今天镇上有个粮行铺面转手，位置不错，我想问问你有没有兴趣合伙开一家山货粮行？真的？自然是真的。我带你去镇上看看铺面，合适我们就定下来。这正是扩大生意的好机会。那就麻烦顾公子带我去看看了。林婉玉，你别得意，我不会就这么算了的。与其惦记算计别人，不如多想想怎么弥补过错。前堂开阔能摆货架，后屋能当仓库，好地方。二位要是觉得合适，咱们今天就能立契。这地段是镇上最旺的，来往人多，租金也公道，租下来绝对不亏。你觉得如何？要是不满意，咱们再看别家。位置大小都合适，就它了。那林婉婉就是个乡下丫头，仗着外乡人撑腰，她敢来镇上开粮行，就是抢您的生意。等她开起来，您的客人都要被抢走了。王老板，您可得想想办法。黄毛丫头也敢抢我的饭碗，真是不知天高地厚。不给她点颜色瞧瞧，她不知道厉害。你去镇外土路上等着，给他的运货车动点手脚。嘘，别留下痕迹。是，老板，您放心，保证办得妥妥的。那就祝王老板旗开得胜，最好让他这店直接开不了业。不好，车轴断了！怎么回事？走得好好的，怎么断了？这切口整齐，像是被人提前锯过的。肯定是有人故意搞破坏，这可怎么办？明天就要开业了，货送不到可就误事儿了。别慌，先把货卸下来，别摔碎了。我姐肯定有办法。果然是有人故意搞破坏。切口平整，是提前锯了大半，载重一压就断了。多半是镇上同行干的。林姑娘别急，我有办法。我现在就去附近村子雇几辆牛车，肯定耽误不了明天开业。好，那就有劳你了。太好了，总算不用耽误事儿了。辛苦你了，回去查一下是谁动的手。姑娘放心，我这就去查。大家别买他家的货！哼！这么便宜货里肯定掺了次品，指不定都坏了。就是，一个村姑能有什么好货？指不定都是以次充好骗钱的。大家别上当！不会真的有次品吧？要不还是去别家买吧。王老板这话可不能乱说，是不是以次充手？咱们当场拆开验货便是。今天开业，所有货品让利30%，大家随便尝随便看，有半点次品，分文不取。临危不乱，好气度。
老板娘，你家笋干炖肉特别香，再给我来2斤笋干。是啊，价钱公道，货还干净，以后我们就认准你家了。对，以后就买你家的，老板娘人实在。这生意也太好了，都忙不过来了。姐，我手都酸了。等忙完这阵儿，再雇2个伙计，多进些平价杂粮，也帮衬下穷苦人家。荒年大家都不容易。你去街上嚷嚷，就说吃了他家菌子拉肚子，闹得越大越好。放心吧，王老板，这事儿我拿手，保证给他搅黄了。哎呦，疼死我了，疼死我了！昨天吃了估计2行的菌子，拉了1晚上。他家货有毒，大家千万别买啊，吃了要人命。真的假的？昨天我刚买了菌子。不会吧？看着挺干净的。麻烦你帮我请下李大夫，我当场煮菌汤自证清白。好，我这就让人去请。大家看好了，这是我家卖的干菌，有毒我一力承担。老朽可以作证，这些菌子无毒，都是可食运。我也陪林姑娘喝一碗。原来是扯谎啊，太缺德了！就是故意破坏人家生意，太不要脸了。婉婉，还是你有主意。身正不怕影子详罢了。后山深处有不少野生柴胡、黄芪，品质都很好，就是量不稳定。我想租下那片坡地，专门种药材，批量种植，供货也稳定。这个想法很好。现在江南药铺都缺好药材，有多少我收多少。销路你不用担心。那可太好了，我还正愁销路的事呢。合作共赢，本该互相帮衬。前面怎么了？我去看看。一起去。谁是掌柜的？出来回话。有人举报你们私售药材、偷税漏税，跟我们去县衙走一趟。林婉婉，你竟敢藐视王法，这次我看你怎么收场！你胡说！我们明明有税契，合法经营。茶叶大哥，这里面肯定有误会，我们都是正经生意。是谁举报的？偷税漏税的凭证呢？不出示公文就封店拿人，是县衙的规矩。我们就是规矩，你少废话，敢拒捕吗？误会，都是误会，小的们有眼不识泰山，这就走，这就走。顾公子，你到底是……我做买卖的时候认识几个衙门的人，小事而已，不用放在心上。这阵子辛苦你了，从采山花到开粮行，你做得很好，比我预想的还好。也多亏了你帮忙，不然我一个人肯定撑不起来。公子，查到许文清的下落，他去投奔县里的张贺罢了。那人名声很差，专放高利贷，欺行霸市，是个狠角色。知道了，让兄弟们多盯着点，别让他伤到婉婉。是，公子。许文清不会善罢甘休的，接下来恐怕还有的闹。别怕，有我在。
不管他找来什么人，我都能应付。你安心做生意就好。叫你们掌柜出来！这破店也敢开在镇上，懂不懂规矩？你们想干什么？我是掌柜，有事直说，别在我店里撒野。我们大哥说了，开店得交保护费，每月2两银子，保你平安无事。不然，我开正经生意，凭什么交？不交，别怪我们不客气，把你店砸了！你们别乱来，再闹我喊人了！就你也配拦我？滚一边去！光天化日强收保护税，田里还有王法吗？在这镇上，我大哥就是王法，你算哪个葱？放肆！也不看看是谁的地盘！没事吧？没吓到你吧？我没事，又多亏了你。婉婉，镇上的货顿都不收咱们的货了，问了好几家，都说没地方放。是啊，我们跑了一上午，一家都不收，这可怎么办啊？肯定是有人暗中使坏，故意断咱们的销路。这要是卖不出去，咱们这趟就白跑了，白忙活一场。我知道了，大家先别慌，货先放我家仓库，我来想办法，肯定能卖出去。婉丫头，真的行吗？镇上货队都串通好了。放心，肯定能卖出去。大家先把货运去我家。是许文清搞的鬼，他贯通张乐霸和镇上所有货主，想逼你就范。就知道是许文清搞的鬼，真是阴魂不散。那怎么办？总不能让村民们的货烂在手里。别急，我有别的路子。走水路运去江南，我有熟客，价格比镇上还高2成。真的？那太好了，这下村们的货就不愁了。这点小事难不住咱们。怎么了？没什么，就是太谢谢你了。1等货装细麻袋，卖去江南，价钱高。2等货留镇上散卖，分开装，别弄混了。还是婉婉想的周到，这么一分级，价钱能差不少呢。以前都混着装，真是白瞎了好货。还是婉丫头有办法。姐，顾公子找的水路靠谱吗？不会出问题吧？放心，顾公子办事稳得很，肯定没问题。我也帮忙，我会写字。大哥，他们的货走水路运去江南了，拦不住。什么？居然走了水路？怎么会这样？明明都说好了货出不收的。你出的什么破主意？连根稻草都没拦住！废物！大哥别急，我还有别的办法。他不是要种药材吗？咱们从地里下手，把他的药苗全毁了，看他怎么交货。行，就按你说的办。夜里去把他的药材地毁了，做得干净着呢，别留下痕迹。是，大哥，我这就去安排。林婉婉断了药材生意，我看你怎么跟江南客商交代。林姑娘果然胆识过人，敢一个人来赴约，之前都是误会，喝杯酒算了，以后咱们和气生财。有话直说，不用绕弯子。我没时间陪你喝酒，
林婉婉，周大哥给你面子，别不识抬举。跟了我，保你吃香喝辣，生意我帮你罩着，没人敢找你麻烦。你放尊重些。装什么贞洁烈女，给脸不要脸。你敢动我一下试试？在这镇上，我想动谁就动谁。你今天来了，就别想好好出去。我看谁敢动他。你怎么来了？我的人你也敢碰？你活腻歪了！误会，都是误会，是我有眼不识泰山，是我不对，我给林姑娘赔罪。滚出去，别让我再看见。这些黄芪长势还不错，成活率挺高的。再过2个月就能收第一批，到时候直接运去江南药铺，价钱我都谈好了，保准你满意。那可太好了，省了不少事儿。公子，好像要下暴雨了。前面有个山洞，先去躲躲，别淋着雨。还好躲得快，不然就要淋透了。别着凉了，山里雨凉。那你怎么办？你也会冷的。我身子壮，淋点雨没事。今天酒楼的事，谢谢你。保护你，是我心甘情愿。婉婉，你心里可曾有过我？谁在那儿？不好，有人，快跑！这明显是故意毁苗。姐，不好了，药材地被人毁了！什么？谁干的？太缺德了！肯定是张恶霸和许文清，除了他们，没人会干这种事。别慌，我让人去查，应该很快有结果。公子，查到线索了，是周恶霸的手下，鞋印都对上了，还有村民看见2个蒙面人往周恶霸家方向去了。这次绝不能轻饶他们，一而再再而三，太过分了。直接报官，人证物证都齐，让他吃不了兜着走。张恶霸在县里有人，能行吗？别反被他咬一口。放心，这次他翻不了天。晦气！今天手气这么差，回头得找个由头捞几笔。大哥别急，等林家的药材烂在地里，他们的生意就黄了，到时候镇上的山货药材生意还不都是您的？还是你小子主意多，等事成了，少不了你的好处。有人告你蓄意损毁他人田地，证据确凿，跟我们走一趟县衙。凭什么抓我？有证据吗？平白无故抓人，小心我去县里告你们！诬陷，这都是诬陷，是他们串通好了栽赃大哥。是不是诬陷，查了就知道。你手下落在地里的锄头，还有鞋印，都和你家对上了。就凭个破锄头和鞋印儿，我不认！少废话，
有话到县衙再说。敢拒捕，罪加一等。行，我跟你们走，我就不信能定我罪，我上面有人。你也跑不了，这事儿我不信没有你的挑唆，一起去县衙说清楚。不关我的事，都是张大哥自己的主意，我就是路过的。早就看看这姓张的不是好东西，成天欺行霸市，活该！还有这姓许的秀才，一肚子坏水，成天跟着煽风点火，真是大快人心！真是大快人心，总算出了这口气，以后再也没人敢欺负咱们了。就是，以后咱们做生意也安心了。都是婉丫头有本事，连张恶霸都斗倒了。这季度的盈利给大家分红。这么多啊，比我自己卖多赚了1倍。跟着婉婉干，日子越来越有盼头了。婉婉，姑母以前总觉得你不懂事，对你有偏见，你别放在心上。姑母说哪里话，都是一家人，以前的事都过去了。多吃点儿，这些天累坏了，看你都瘦了。来，咱们喝一口，庆祝庆祝。姐，你太厉害了！阿姐最棒，以后天天都有肉吃。不是我一个人的功劳，是咱们一家人一起熬过来的。苦日子总算熬出头了。账本在哪儿？只要拿到账本，我就不信扳不倒他。好啊，果然是你，我们等你好久了。你怎么在这儿？哼，偷账本栽赃，好算计。我没有，我就是走错地方了。人赃并获，你还想狡辩？都被我们抓现行了。我知道错了，饶了我吧，我再也不敢了。你屡次三番下阴招的时候，怎么没想过今天？他前后寻衅滋事，损毁田地，栽赃陷害，都有证据。你们按律法办就好。放心，律法森严，定当严惩。饶了我吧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善恶终有报，终于得到报应。姐，再过2月就能收头茬了，到时候肯定能卖个好价钱。到时候咱们扩建药田，多种几个品种。以后跟着婉婉种药材，比种粮赚多了，我们都愿意跟着干。公子，江南那边催你回去了，家里那边事儿多，离不开你。再等等，事情还没安顿好。可是那边离不开您，老夫人也在催。我说了，再等等。婉婉，我过段时间要回江南一趟。哦，那一路顺风。我会回来的，等我处理完事情。
须回来娶你。你说什么？我说，我想娶你，你愿意吗？我愿意。这是信物，等我回来。我等你。我走了，万事小心。有什么事就找留下的护卫，他们都替你调解。你路上注意安全，早点回来。顾大哥，你什么时候回来呀？很快，处理完事儿就回来。林姑娘，公子留了2个护卫在镇上，有事吩咐他们就行。顾大哥放心，我会保护好我姐的，还有家里。一路平安。姐，顾大哥走了。咱们也回去吧，还有好多事要做。这地是村里的，凭啥他独占？赚钱了也不分大家点儿，太自私了。就是，好处都让他占了。凭什么呀？这是我们租的，给了租金的，李征都同意了。租金才几个钱，好处都让他占了，不行，得分我们一半地。我们也要种药材，得分我们一半地，不然我们就去李正那儿闹。想种药材可以，自己去李正那儿租别的地。再胡搅蛮缠，我就找李正评理。这些人也太不讲理了，见不得别人好。眼红的人多，正常。我们守好咱们的地就行了。掌柜的，镇上几家粮商最近走动很勤，怕是要联手搞事。预料到了，咱们按自己的节奏来，货足价稳，翻不了天。趁这阵子把收山货的规矩定下来，为合作社做准备。好嘞，掌柜的，我这去办。宁掌柜，不好了，刚拉去码头的货被江南客商退回来了，说里面掺了泡水菌子和烂笋，人家要取消后续所有订单。怎么可能？我们收的时候都挨个看过的。姐，这可怎么办？合作社刚开张就出这事儿，以后谁还敢信咱们啊？别慌，货是分筐登记的，每筐都记了交收人名，一查就清楚。张三叔，这筐是你今早交的吧？你凭啥这是我的？少冤枉好人！筐上的碳痕记号都对上了，还嘴硬！你往菌子里喷水掺烂货，害全村人跟着受连累，你还有脸了？合作社规矩第1条，绝不允许掺假增重。这筐货全部作废，张三永久退出合作社。往后所有山货一律当众验级，不合格当场退回，绝不姑息。林长官处事公道，规矩严明，是我们多虑了。不仅订单不作废，我们还再加2成收购量。
姐，你太厉害了！这车货不能走！福聚山货行的李老板放话，谁敢收清溪村的货，就是跟他作对。你们也别想运去镇上，赶紧拉回去，不然我们连车带货一起砸了。凭什么？我们卖我们的货，关他李老板什么事？看你们这次怎么办？镇上的路都被李老板封死了，货烂在手里才好。光天化日拦路，你们还有王法吗？王法，在这镇上，李老板的话就是王法。回去告诉李老板，想垄断山货生意，没那么容易。姐，镇上所有货行都被李老板打点过了，咱们的货运过去也没人敢收，这可怎么办？是啊，堆在家里的货越来越多，再放下去就要坏了。他封得了货路，封不了人心。咱们换个法子，让商铺主动找上门来收。主动找上门？怎么可能啊？王婶儿，你去通知村里，把最好的菌干、笋干、药材各挑10斤出来。再去邻村给几家常卖山货的农户递个话，快请。就说像我请他们来村里品鉴山货，能谈成合作的，免中间抽成。各位请看，这是3年生的野生黄芪，端面菊花心清晰，药效足。还有这些菌干都是深山采的，没熏硫磺，泡发率是普通货的1倍半。确实鲜，比我现在拿的货味道正多了，就是不知道价钱怎么样。合作社直供，比各位从李老板手里拿的货低1成价。长期合作的还能再让半成。林掌柜，我先订20斤黄芪，10斤柴胡，明天能送货吗？我要30斤菌干，20斤笋干。林姑娘，我们村的货也都是好货，总被李老板压价，能不能让我们也加入？当然可以，只要货够品质，都能一起卖。姐，你也太厉害了！李老板封路根本没用，人家直接找上门来买了。做生意靠的是品质和公道，不是靠耍手段封锁。他越堵，路子反而越宽。这怎么回事？他怎么把人都请到村里来了？没想到他来这一手，直接绕开了镇上的货行。我得赶紧回去告诉老板。李老板，现在林婉眼在村里降价卖，现在那些掌柜的全买了林婉眼的货。想抢我的生意，没那么容易。我再给你加把火。都停一停，例行查税。官爷，我们税都交齐了，有税票为证。交齐了？我看未必。有人举报你们瞒报营收、偷税浪税，今天必须严查。哎呦，这是怎么了？不会真偷税了吧？那平价粮可就开不成了。那我们以后怎么办啊？不会以后都买不到平价粮了吧？谁说我们偷税？我说的，今天就要封店查账。去，把库里的粮都封了，账本带走。是。你们不能这样，凭什么封粮？有公文吗？林掌柜，认个罚算了，不然封了店，大家都没好处。封我的店，拿正式文书出来我看看。我就是文书，我说了算。这
这是州府开的年税凭证，每一笔税都有记录。这是平价粮的官方批文，是州户曹亲自下发的。你说我偷税，拿出证据，拿不出来就是诬告。这肯定是假的。假的？周护曹的印记，你敢说是假的？不敢，小的有眼不识泰山。你伪造公差，索贿滋事，该当何罪？我还有事儿，先走了。李老板，别急着走，买通税神栽赃陷害，就想这么算了？活该！太缺德了，自己囤粮抬价，还陷害好人。来了，是顾大哥。婉婉，我回来了，这些日子辛苦你了。你可算回来了，顾大哥，你可算回来了。公子，李老板粮店已查封，家产伐诺冲入官仓，全部用作平价粮。张头被革职查办，永不录用。太好了，总算出了这口恶气。顾大人，州府大人让小的来问，赈济粮的安排是否妥当？顾大人，他不是商人吗？诸位不必惊慌，在下顾彦之，是江南顾氏家主，也是奉旨巡查荒政的皇商。原来他竟是皇商，难怪有这么多人脉和本事。顾大人，以后咱们常合作，您店里的布匹全由我家供应，价钱给您最公道。是啊，顾大人，您的药材要是不够，我铺子里随时调货。生意上的事找林掌柜商议即可。是，以后全听林掌柜吩咐。姐，咱们都开分号了，以前想都不敢想。多亏了你，我只是搭了把手。等荒年过去，这条街可以改成山货集散街，全村的货都能从这儿发往各地。好主意，这样村民们就更有奔头了。从吃不饱饭到开分号，像做梦一样。大伙静一静，都静一静。今天咱们清溪村的合作社正式挂牌了，以后大家拧成一股绳，一起过好日子。以后跟着婉婉干，不愁吃穿了。对，跟着婉婉干准没错。多谢大伙信任，以后山货统一收，统一卖，价钱公开公道，绝不压价。药材田也会扩招人手，工钱按月结算，多劳多得。从今往后，咱们共度荒年，一起过好日子。来，咱们喝一口，庆祝合作社成立。姐，你太厉害了，全村人都服你。姐姐最棒，天天都有肉吃。不是我一个人的功劳，是大家一起使劲儿才有的好日子。以前哪敢想啊，苦日子总算熬出头了。是啊，多亏了婉婉懂事能干。伯父伯母，我来叨扰了。燕之来了，快坐快坐，一起吃。哎，那不是许文清吗？怎么成这样了？犯啥大事了？勾结匪类，栽赃陷害，判苦狱3年，流放边疆。以前还觉得他是读书人，将来有出息，没想到这么坏，真是恶有恶报。看什么看？快走！姐，以后再也没人找咱们麻烦了。都过去了。都过去了，以后没人再欺负你。以后都是好日子了。婉婉，我说过的话作数。
什么话？娶你的话，自然句句作数。我知道。伯父伯母，今日我是来提亲的，我想求娶婉婉，望二位长辈应允，我会一辈子待她好，护她周全。这也太突然了。好啊，只要婉婉愿意就行。哎呀，这可是天大的好事儿！燕之一表人才，家世又好，咱们婉婉是真有福气。姐，陆大哥也太帅了吧，你太有眼光了。姐姐要当新娘子啦！姐姐要当新娘子啦！婉婉，你愿意吗？我愿意。好，那这门亲事就这么定了。下月16，好日子。这是我家传的，从今往后，你就是我的妻子，我会护你一世周全。以后换我护着你和全家。好。今年收成真好，比往年多赚1倍。是啊，多亏婉婉带咱们种药材，不然哪有这收入？婉婉，这批货收完，能过个肥年啦！大家辛苦了，回来都来家里吃喜酒。姐，稻子也熟了，粒粒饱满，今年大丰收。今天是婉婉和燕之的大喜日子，咱们清溪村也总算彻底熬出了头，这都是婉婉的功劳啊！恭喜新人，百年好合，早生贵子。婉婉，以后要好好过日子，互相体谅。娘就盼着你平平安安、开开心心。爹娘放心，我会的。伯父伯母放心，我会待她好，一辈子都不会辜负她。